空调一击过后突然不制冷了，这种情况先不要着急加氟，找到外机上这2个阀门开关，先把2个铜帽拧下来。空调一击过后突然不制冷或者制冷效果不好，一般都是这2个阀门开关没有完全打开，用5毫米的内力胶逆时针转动，把这2个阀门开关完全打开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把铜帽拧回去。